如何控制打鼾，改善低压高？前面的视频刘医生给大家科普过，低压高的一个导致因素就是夜间打鼾导致了缺氧。很多被低压高的问题困扰的粉丝朋友就来询问应该如何控制打鼾的问题。大家都想知道，刘医生肯定就要讲一讲，给大家总结4点，控制打鼾，改善低压高。第一个，调整睡姿。如果您平常是仰卧平躺，可以试着改为侧卧。第二个，睡前不要饮酒。有些朋友睡前有饮酒的习惯，但酒精对于我们的呼吸中枢有一定的镇静作用，有可能加重打鼾。第三个，如果有肥胖问题的朋友，应该积极的调整饮食，增加运动来控制体重，增加肺活量。体重下去了，打鼾问题可能自然就消失了。第四个，戒烟。烟会对我们的咽喉产生刺激，加重打鼾。做好这4点，如果打鼾问题依然没有改善，就应该到正规医院详细的检查一下原因。